打鼾呢，在我们老百姓来说呢，就是打呼噜。当然在以前呢，老百姓都觉得呢，打呼噜就是睡得好、睡得香，没认为是个什么病。但是随着这个科学技术的发展、医学的进步，现在发现呢，打鼾呢，也会是一种病。它可能是呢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。怎么说呢？就是病人带来一个睡眠中的间断的呼吸的停顿。这个呼吸的停顿呢，带来的是我们的间断的一个睡眠中的一个低氧。这种低氧呢，往往呢不能被人所警觉和发现，因为它是睡眠中发生的。但是长期的这种间断性的低氧的话，会带来我们的全身的各个脏器的一些损害，会引起一些并发病。所以呢，我们也说呢，打鼾呢，它呢。原则上呢，它也可能是一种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一种疾病，而且呢，它也是一种人的潜在的杀手。